新冠病毒又卷土重来啊！近期新冠阳性率一路飙升，新冠呢将持续5到6周，预计5月下旬将达到高峰，6月底呢左右可能结束。大家出门一定要戴好口罩，注意防护。如果已经出现反复的咳嗽、咽痛等症状赶紧试试这个小方子，在厨房呢就能找到的食材一起煮水喝。我们可以取半个白萝卜切片，3片生姜，5枚红枣，5颗枸杞，半个雪梨切块，一起放在锅里煮水喝，可以润肺止咳、生津止咳的作用。咽喉不舒服或者阳了以后一直咳嗽的朋友都可以试试。你们记住了吗？